骑楼下空荡荡，突然一阵风把三角锥吹到位移倒地，没多久，柱子旁的灯杆竟也开始倾斜，轰的一声，当场断裂。换个角度看，当时这辆黑色轿车还在停等红绿灯，没想到天外飞来这一杆，砸中车头，险些要人命。咱两个阿某的款啊，讲到伊迄敢若为 A 柱遐开始，我看伊咧比我警察大2、3大。真的是怎么也没想到，用水泥钢钉打造的灯杆会如此不堪一击。讲阮头顶个去的物件，大家真正严严啊！结果阮囝去买早就转来甲我讲，你看外口路中安尼啊。6号早上7点多，正值民众上班时段，新北市汐止康宁街却因为大风吹，害得灯杆倒塌，阻碍单向车道通行。警方和台电人员及时到场抢修，不到1个小时就将状况排除。但现在公所人员也怀疑，这灯杆可能是因为多次重照才会导致地基不稳。106年，他先在建筑物的时候迁移嘛，他弄不好，当然我们都是会找他们嘛，会来请他们求偿嘛。其实早在5号晚间，中央气象局就已经发布陆上强风警讯，因为热带性低气压外围环流影响，6号上午6点，汐止区观测站就测得最强7级阵风，到了7点也还有6级，但似乎谁也没料到这风强到能毁掉一座灯杆。TVBS 新闻黄立国、C欢新北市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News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也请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